你也太早到了吧。好冷，超冷的。早安，早安。好冷哦！早安，玉人。早安，早安，福福猫。那我的梳子呢？我在房间就还好，因为我房间有开暖门，但我还是觉得很冷。早安，九蛋。早安，吉米粥 ，CEO 早安，卡丘早安，各位早安，早安呢、啊？谢谢吉米粥的啾啾你哦。早安，好近，今天特别近，因为我今天素颜，小素颜一个。当薪水小偷中，你吗？啊、哦，哎，我自从旅社公演那一场啊，我好想要去剪短我的，哎，去那个哦，烫我的头发、哦，我觉得那样烫好好看哦，可是一定很难整理，一定非常之难整理。你那天的发型巧克力后面呢？今天还没吃，今天没有吃早餐的时间，因为今天在忙。对啊，我觉得那天发型很好看，我喜欢，我自己个人非常之喜欢，很喜欢。之前不是说很老，可是我觉得那个烫不错哎，就是那个烫是不一样的烫，那个老师帮我烫的发型是蛮可爱的那种。对，很好笑。我要整理一下我的书桌，乱七八糟的。嗯，跟发型师有关，没错。嗯，他真的很不容易戴住哎，因为我的头发我的发夹一直掉。我从第一首歌跳完没多久，我的发夹就一直掉，所以我就后面就啊算了，我不要戴。连我的那个萨库拉樱花夹也掉，所以我最后就不想再夹了，你知道吗？超级超级夹不住的。等一下，我要先做一件事，我要先戴耳环，因为我的耳环目前是空的。我现在要把耳环戴起来。等一下戴什么？早安，公演的，对啊，一直看到我把发饰丢到旁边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还是有一点青女的感觉，你们喜欢吗？早安，顺，早安啊，茶茶。我跟你们说，我的耳朵发炎了，你们觉得我要戴吗？我的这只耳朵发炎了，
可是我真的爱上那个发头发嘞，我现在应该烫不了那个头，卷发真的很有 女人味，喜欢 no 吗？那就别戴耳环了吧，可是我怕它密掉啊。晚安雨男，我也觉得我不是打耳洞的体质，可是我另外一边就没有密掉。什么爱心？早安，看起来好痛。哎，我不可能一天没戴就。掉了哎、欸，傻眼！用耳夹会不会耳夹不好？哎、欸，吉米中你拍的超好看，我超喜欢。我之前有愈合过，重新打。佩轩早安，看起来好痛。早安正环，小妹讲早安。我觉得吉米中你拍的很好，你这体质 ，QQ 要重打。都蜜掉了，蜜光光了，呵呵，哭哭。对啊，司机大哥打光。我觉得金鱼这么拍的很好看，谢谢你们。我每次你们拍的照我都会存起来，我很喜欢你们拍的照。虽然不能分享，但我都会自己私存，因为我觉得很好看。谢谢你们都会拍我们。早安浩毅，再一次机会，穿不进去就算了。早安志玲哥，公演我都只能赶回家。辛苦谁有了，因为你要那个。对啊，他们把我拍得很好看，大家都很会拍照。嗯，我倒不记得。自为早安，他哭哭了，好，我已经哭了。哎呀，戴不进去，完了，我的耳环就这样戴不进去了。教育的相遇，谢谢志玲哥的相遇。不是，我一定要，
不会痛啊，其实不会痛，我只是在找那个洞而已。进去了，这是顺利的。公眼被柱子什么？哎、欸，等下等下，哎、欸、掉了，要去哪里了？那个嘞，他不见了，好吧，带这个。对啊，这耳环很，就这样不见。我想说我再不戴的话它就会密掉。好了，另外一边我想一下戴什么。我今天想再去买耳环，因为我想要过年的时候做一些搭配。对啊，感觉比较气质，但我这个戴这个比较好。我昨天是戴金的、啊，昨天跟主厨他们去吃饭。你喜欢什么样的？都喜欢呢、啊。其实我蛮喜欢戴那种，就是长的，就是这样流下来的那种，因为我觉得那种耳环很好看。三级生、二级生、三妞妞聚餐，但是你不见，我去点餐了，他们的餐都到了。我那时候去点餐，你们等我一下，我把这带完就跟你们好好聊天。等一下，我觉得我真的手残，超不会带。早上好，我出国过了，我不想再出国。我上次出国工作，我就觉得我的时间都给那个那几个月。
且其实我有说过我没有喜欢大飞机，所以我就没有很想要出国。你们先等我一下。为什么他一直穿不进去后面？对啊，什么意思？我后面为什么穿不进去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是不是流血就不要戴啊？流血嘞，算了，我不要戴，等一下，不要戴，流血。我先拿棉花棒，因为我刚碰到血。我这边不要戴，不是，它是那个我后面的洞穿进去。你看，代表我今天会很 lucky 哦，但不会痛了，没必要担心。我只是先不要戴好了，不然它。它蛮危险的，好，欸，其实我很想要再练习那一个拳法，是我不会拳欸。大学放寒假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没有读大学。Hello， 工作跟度假感觉不一样吧？过年，我觉得对啊，过年就陪家人就好。建谷，谢谢你的水瓶宝宝，这比较好带的感觉。Good morning， 勇哥，早安呢。就算有读这个年纪也毕业了，对啊，该买彩券了吧？分我一成。好，如果有中奖，那是 Doris 老师的魔法卷。对啊，我超想要用的哎，可是我觉得我会烫坏。早上好，雅哥。他感觉就是怎么讲？他是酱，不是酱，不是他不是。它不是，你看我的手，你看这是直的，它不是这样子，它不是酱，它是酱。哎，刚刚是怎么样？你们知道酱？对啊，我整场跳下来还超卷。我要吃高丽白的一个巧克力，很好吃，波浪的，对对对。嗯，我等一下来在直播试试看，来烫我的头发。感觉完全不一样，嗯。谢谢我。读私立大学用处不大，除非是那种细工力武前排名的私立。对啊，阿丽已经要准备大吃大喝，大吃大喝的过年。我每次卷头发最怕就烫到自己，
直接吃吧。阿丽镜头前比较亲切，本人比较美丽，晨晨也是本人比较可爱。谢谢无聊赌徒这么好的评价，先帮你保守估计胖三公斤，好恐怖哦。嗯，我最近爱上玩一个游戏，我也喜欢玩五子棋耶，最近我疯狂的在玩五子棋，我回家跟我家人玩五子棋，超好玩的。原来五子棋这么好玩，我是跟我家人玩，跟就是卖那个五子棋，跟那个什么，跟那个玩手机都有，就是只要五条线就过啦。嗯，五子棋简单又好玩，跟木木玩，木木不会玩，简单的但可以玩得很嗨的游戏，没错没错。想跟我玩吗？何然早安。边玩五子棋边吃五子西瓜吗？没有。早安笑笑，跟可爱同玩吗？没有。过年应该打个牌小赌一下吧？会啊会啊，会去家人家打牌呢。我觉得我素颜比较好。我其实最近也不想化太浓的妆容，我最近喜欢很自然而然出去的阿丽。阿丽会打麻将吗？会啊。谢谢宝丽。公司照不错，比上次的好看，不过还是短发好看。你们不是都到处喜欢吗？哎，看我来玩五子棋，来，人机模式，我先手。素颜100分，谢谢茶茶，早安光太，没有我很严肃的喜欢。金马礼物对你来说最真实就是麻将，可是我没有，我还没玩金马麻将的，还没打开。给你们看看，你都喜欢，音效真的很大。你这样跟着玩，能不能看得到？哎，我赢嘞！他干嘛？他干嘛放水啊？早安，你是跟电脑玩吗？对啊。光太谢谢你的掌声鼓励，谢谢佩轩，奥比王谢谢你的相遇 ，Hello Hello， 佩轩加油，印象深的。他也太弱了吧！不想跟他玩了，他太弱了。哦，他真的是，不要跟我开玩笑。好，先让他先手。好笨的天，我赌阿丽会输什么？竟然赢！哎，电脑晕船了。他是出，那我帮他改那个天和天人合一。对手是妹子才放水，笑死。光
太谢谢你的会员票。笑死。Hello， 谢谢光太的星星。宝丽太正电脑也晕了吗？第一次看过玩过五子棋的游戏实况。啊，我输了啦！我输了，我刚怎么没认真看？我输了，我再吃这一局。当你事事不顺心。阿丽的美貌连电影都折服了，例行病毒，再次再次。来喽，再次。因为我没有化妆，对我输了。黑杰克欢迎，果然刚刚是放水。好，我来认真玩一场。怎样？来喽，黑杰克，谢谢你的会员票。好，我先不看喽，看你们，我先看他。我是先手。谢谢黑杰克的相遇。嗯，他有智慧。我要再开一条路。你以为你骗得了我吗？我输了，我输了，他真的不让我输了，我彻底输了。他好厉害哦！哎，他是认真呢，我生气了。我把它选那个天人合一啊，但我一定要赢他一场。
刚才不爽被侵看，硬起来啊，硬起来了。对啊，他硬起来。什么叫专心输？你是想被我揍？我又输了，他那太强了，他太强了，我不要跟他玩了，他太强了，他一定是那个几百年前的古人，唉，不玩了，可以揍你啊，可以啊，我就想揍你。无止期之神，麒麟王。我跟阿丽玩，一定不会让阿丽输，因为输了你赢了世界又如何？结果大家出来都一个黑青，左为是你，好笑，你们怎么可爱？好，我今天来挑战。卷头发，你觉得我会成功吗？实话说，我不会卷头发，但是我想尝试一次。我想要尝试一下老师的那个卷，以后我就可以自己卷。因为老师那一天帮我用完，用超久，我差点来不及耶。我在后台直接超赶的，我赶到我最后一刻才出来去那个圆镇。我要来烫一次，只好让我附身在你身上指导你。他应该是，等一下我想一下，应该是，等一下我看一下，老师的烫法应该是，等一下怎么有头发？先把头发夹起来。对，老师的，等一下我很讨厌这种卷。他自己会卷，老师好像是这样，好，我知道了。来，我来线上教大家卷头发，就自己最不会卷，还要教人家卷头发。早上好啊，迷失。首先呢。我卷头发都是先把头发，有些头发盘上去，因为太多头发这样子不对，一点点一点点来。我不要玩了，我输他，我不想玩了。希望我等一下可以，要分段啊，不然怎么？里面怎么烫？是吧？
今天，但我今天卷了也没有，今天在家不用，我今天也在家没事啊，可是我就是想说卷一下。嗯，好了，太烫了，来咯。保一加油，好的，我会加油。有哎，你看。有没有？没有。但是我觉得对啊，应该是要酱，然后酱酱酱，然后酱。可是烫公园的发型发夹就会掉，对啊，真的没有。我觉得是因为我没有夹好，因为我那一次公园很赶，就是不知道在赶什么，好像可以哦，我好像会咯，因为我那一天有很认真看老师剧，所以我就。有学起来。书房，还有厨房啊！不要去。玄关也可以。我用家中闲置空间，宜得利伸缩层架系列。一生活。怎么会有广告？哇，可以耶！哇吼！先喷发胶，先喷发胶，不然等下它就掉。哇，谢谢什么什么。断刀兔的会员宝宝，水瓶宝宝，谢谢会员告白，断刀兔的宝莉棒棒，宝莉赞赞，宝莉可以哦，哎，宝莉可行的嘛，以后就自己烫，不要请老师烫，但老师都要请老师帮忙，很麻烦，趁现在赶快喷胶。像我今天真的没有要干嘛，但我等一下可以拍照啊，对不对？好了，你已经尽得 Doris 老师的真传了。哎，但是我说真的，我这边会怕，因为我这边不太会烫，我这边会手残，所以等一下哦。啊，这里好恐怖。顺的问题，好开心啊，我烫成功，我以后都要自己烫。我就会烫到自己，还好只有一点点。好，我不要开心的太早。老师在公演时是不是最后才帮竹竹做发型？因为做完全部都有了。可以呀、啊，但是这边好像哦，这个要上去一点。你靠脸吃饭，好。
太棒了，但每次直播都可以看到很漂亮的卷发。小西南，你看一下。好，迷失，迷失，早安。美大家给自己看开心重要啊。有欸有欸，有老师的感觉啊。怎么一直喷到自己的脸啊？刚刚一下喷到，一下烫到自己的脸，但我不能烫到自己的脸。可以可以，哎，我这一根有一点怪怪的，补烫一下。哎，对，好，好，下一撮头发。我先烫这个不顺手的地方，但我觉得这个不顺手的地方真的是可以先烫一烫。头发好多，早安班长，我们今天赚到了。我想烫头发，烫到脸也比较紧，因为我是靠不要脸吃饭。喂，志玲哥，谢谢你的汤雅的荷鲁斯之梦，真的烫得不错。先不要那么早称赞我，等下随时随地都会挺糟糕的。目前是 OK， 现在目前是给过的状态。等一下，借过，先借过，我会怕烫到。不要随时随地烫到脸就好，记得先喷定型液。好，没问题，耶、yeah! ！好，这边有一点点完成的感觉。好，先喷。定型液是这么重要的东西，你知道什么那一天那么卷吗？因为老师给我喷超多定型液，所以我的头发就是很硬。好。对啊，平时真的辛苦了，老师要顾这么多头，真的。你就知道女生有多么多么的那个了吗？复杂了吗？这里我就不担心，因为这里是我熟悉的顺手的地方。烫的怪怪的，等一下，我觉得他这些头发有点少，我拉一点头发过来。对啊，应该要，我想一下，应该是要再先去后面一点点。早安，消失黑流星。早安，
知道了，白色。哎呀，哎，啊，别按，不要压到，压到自己卷就会很恐怖。这样啊。压到卷，是谁送我那个告白气球？谢谢黑流星。等一下，我太认真，不够烫了吗？不是不是，是我刚刚那个抓多粗一点。哎呦，这烫的有点怪怪的。等一下，都是这里搞鬼。OK， 应该可以。OK， 另外一个。哎、欸。哦。为什么他自己一直转？开心。很多，额头很长。脖子也很长啊，耳朵也是。只要是离头发很近的地方都会很常看到。我以前就是以前呢、啊、很好笑。我真的没有，我真的不是什么种草莓什么的。那个是因为我被烫到，我以前国中的时候是短发，然后因为我去上课，然后我就不喜欢我头发翘翘的，所以我就会一直那个那叫什么，就是一直烫。现在有声音吗？还有声音吗？我重开，因为你们那边说没声音，所以我就重开。有心动了，但阿丽没动。阿丽回来了，阿丽刚重开。好好好，有看到就好。吓死我！我刚想说发生什么事情。哎呦，你看，老师就是烫奖，可是我觉得我烫的没有老师厉害，好吧，算。但我已经算是60%像老师了。我是说，不是说脸，我是说他烫的样式。肥来了，肥来了，因为我刚刚不知道什么声音就断了。而且我一直讲话，然后你们就一直说没声音。那我刚刚那样一定很蠢，就是完全没声音，然后你们就一直听到我在那边哈啦哈啦啦随便乱讲话。没有啦，我刚刚是说我以前短发烫到很常烫到自己的那个脖子，然后我都会贴 OK 碰去学校，然后学生们都会说我是不是种萝卜，然后我都跟他们说不是，因为那是我烫到的，然后他们都不相信，然后我把他们撕开，就是他们才会相信说哦，那是一个伤口。其实有些男生也是不相信，因为他们会觉得说那个东西就是很像种萝卜，因为被烫到其实跟种萝卜蛮像的，就是它有一个红红的印子，对。对，我刚刚讲了一堆事故，你们都没看到。阿丽早安，早安阿北。60%都是老师，那也可以开班授课了。
反正粉丝直男他们看不懂差别，没错，这是很重要的，你们看不懂差别，所以没关系。不信就算了，不用理他们。我知道啊，因为我自己家里也有哥哥啊，弟弟他们啊，所以我就可以理解说你们男生直男的都不懂。对，他们不懂那个被烫到的感觉。你们想被烫吗？没有，开玩笑。但是爱美的男生也会，就是会去做造型吧。哎呦，这边是最难，阿力烫我，不要吧，很痛哎，烫人真的很痛的，不要开玩笑。阿北，谢谢你的相遇。Hello， 早安，黑博嘿嘿。阿北，谢谢你的相遇。烙印上小布布的印记，很痛哎。而且我最近在看那个《黑暗荣耀》啊，《黑暗荣耀》你知道吗？你们知道这部片吗？就是那个宋慧乔演的，他就是前面有他小时候被霸凌哎，然后他就是被那个李子嘉烫哎，烫到就是。超恐怖的，我这边烫的不好看，没关系，等一下再补。对啊，然后我都有在看，然后我每次看到那一幕的时候，我都会觉得好痛哦，因为我有被烫过脖子，所以我就知道那个感觉是什么，而且才一点点伤口而已，就是我是烫一点点，这样一点点，然后可是那个宋慧乔他们那个演的那个是烫全身呢。哇，他们那个不被报仇，他不想，我都想报仇了，何况是什么？虽然我的那个就是会觉得没关系，就是如果我应该是会原谅的人，可是他是烫全身呢。如果是你们的家人，或者是不管啦，就是女朋友还是自己爱的人，好了，这样被烫成那个样子，你们不会哭吗？等一下，我觉得我真的烫的不是这么好看。虽然我是很愿意饶恕人，可是我觉得太离谱，太痛。就是呢，你们是不是不知道我在讲什么？反正就是《黑暗荣耀》在演以前那个女生，她就是被霸凌，然后她被霸凌的程度是很可怜的那种，就是完全是全身都被这个卷棒烫全身，然后他从来都没有那个，就是反抗，因为反抗不了，这样，然后他妈又为了收钱，然后就不告他们，可是那个女生就是很可怜，没人帮助她。多痛啊！那个东西多痛，可能会很干吧？很干是什么？如果有人烫阿力，我一定揍他。就是阿力烫到自己，那你就揍他吧。复仇剧复仇片汤，仇恨不好，烫在你身，痛在我心。Luca 什么忘记怎么念？七分亮欢迎。So come
配吗？哎，我烫的越来越上手哎，赞赞的哦！愿谢分享，一晨早安 ，Loco 啊！看过韩唐漫，还没看过拿刺青比霸凌的，刺青比霸凌过就算了，你觉得过就算了，好吧？我是没办法过就算了，因为我觉得那个东西太痛。耶稣都被这样子钉在十字架上，我都觉得很痛。吓死我！我以为是什么，就是弄倒了那个。现在要自己吓自己。自己会烫，手酸呢，烫的吧？怎么那么累？因为真实世界报酬未必成功，就算成功也可能要坐牢，下场几乎都不好，过去也没办法改变。因为今天想要把那个老师上次帮我烫的头发学起来，所以我今天就来挑战看看，结果没想到，我觉得我好像做得蛮不错的，我就蛮开心的。我没有要出门啊，会啦，晚一点会出门一下，但是也没有什么重要的事情。可是今天就想要来挑战，因为我一直忘忘不念，你知道我两天那回去之后两天没洗头，因为我喜欢那个卷发。等一下啦，我就这边烫得很不好看呢，救命啊！我这边比较有那个线条，可是我这边就是很乱七八糟，忘忘不念，忘。怎么办？我觉得我这边烫的不好看。再给我一次机会。我这边烫的就是很没有记忆点，是因为太多了吗？还是我的卷棒又没有，快要关了？可能吗？还有亮灯呢。太多了，阿纪，真的吗？太多了吗？调190。为什么要叫我阿纪？好，那就一点点。就是一点点哦。以前攀岩常常烫到，真的烫到啊！这是女生的必经路程。哎，啊，手好酸，差不多了吧？因为我头发好厚，烫了之后就变超厚。对啊，这边就是太算了，不要再烫这边。好，这样看一下。好，喷胶啊，喷到这边都是了。
看到我的裤子都是胶。宝丽好美。哎，这个东西怎么喷胶会跑出来？宝丽今天要出去呢，一下下而已，但没有要去哪里，只是觉得今天这样烫，好像可以拍点照，是不是？等下就可以化妆。倒垃圾要弄那么美吗？你知道家里倒垃圾不是我在倒，我是扫地，扫地跟晒衣服。我很少去倒垃圾，因为我倒垃圾的时间都不在家。我不是故意不倒的，是我真的没有时间去。我的出门时间都晚上。好，还没，我还有上面这一撮，你没有看到吗？我有这一撮头发。最后一出了，想先分中线。其实快烫差不多了，因为我的中分下来之后就剩中分了。来，先把我的手擦一擦，刚刚都是那个发胶，宫廷。宫廷风吗？老师是这边也有用，所以要这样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、一 ，OK。好，我觉得我有点越烫越不好的样子。我觉得我有点越烫越不好的样子，怎么办？救命！今天只要烫一点点，哎，怎么办？我好像有越烫越不好的感觉，怎么办？谁来救救我？哎，你们过年要去哪里玩？我有可能会去山上，去南山玩。去南山走走，带我的家人去走走，有可能也不可能，有可能也不可能是什么？看我的家人想不想去？在家，山上对你来讲就像走厨房一样，是走厕所一样。没办法，我也不知道要去哪，只能去山上。可以了，救回来了。山上好啊，对啊，真的好，只是冷啊，需要穿保暖一点。只好去找专业的。哎，你们喜欢露营吗？最近很多人都喜欢去露营，应该是说近几年都很流行露营这件事情。你们是喜欢的吗？都没问过你们。
我只有格数露营，喜欢加习惯了，所以你是喜欢的，喜欢露营的。那你常去露营吗？我习惯了，应该就是常去。这边好嘞，哦，你是说这个的大头贴吗？好，我等一下来换。我这个的这边的忘记了 ，IG 的有换，但是这里的没有换。换。对，有人提醒我来换，太棒了，不然我也忘记了。我等一下来换，等我下播来换。祖祖 ，Hello， 祖祖，我现 在烫头发，好像没有认真在看留言，对不起，你又来哦，宝贝，宝贝，午安，你是不是要开播了？黑杰克，欢迎，正要来换，我等一下来换，我等一下下播来换，因为我今天。要挑战那个老师的卷发，卷的差不多哎，其实，好了，老师卷的比较好看，我是觉得老师卷的比较好看，因为我的是没有那个老师的那个线条，可是我的就是我的风格，可是我好像烫错了，要再吃。他晚上还是迟到了，迟到什么？直播吗？打屁股。他哪是不迟到？但我今天也迟到五分钟吧。我今天是迟到五分钟。嗯，我想要那个，等一下。好吧，我今天烫的有点奇怪，我觉得我的是有点毛躁。早安，没事没事，他迟到都超过五分钟的，打屁股，我下次帮你们打屁股，帮你们打原子族的屁股，可以吗？打原子族的屁股。他的屁股很翘哦，没有歌。宝贝是不是没化妆？对啊，我最近都走那个素颜风啊，结果我烫起头发来。等一下你们信不信我？等一下烫完头发之后就觉得，哦，还是来化一点妆好。我今天就是，你不觉得很自然吗？哎，我头发好像太蓬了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先这样。我另外一边还没烫。宝丽没说，都看不出来没化妆，真的没化妆。打屁股哦，不要再自己卷了啦。但我不化妆会不会很明显？不会啦，可以用特效啊，很多特效，很多特效可以用。等一下，
我这边头发真的比较困难，我没办法好好看你们留言，等一下哦。好，我现在来烫这边。今天原子族你要几点直播？他就爱我啊，他会先来看我，才去直播。看我多幸福，我是幸福的宝宝。哦，我真的不会烫老师的那个卷，我前面都烫得很好，我现在整个大失败了，我放弃人生了，怎么办？直播表错了，为了卷发妈放弃人生，真的不知道谁叫他迟到的，请用线动上真正的结果。今天是晚上吗？提早讲还是真讲啦？到底原子组你还记不记得你今天有没有直播啦？可爱你，我今天是改直播啦，我今天我本来是礼拜一嘛，然后我改今天直播。我改直播都会比较记得，开玩笑。所以你要不要先上网官网先看看你是几点直播，先去看一下。应该是晚上，那我要睡觉。好可爱哟，你该不会化好妆了吧？还是其实是你的，是小布布骗你，好好笑哦！竟然是晚上，然后现在就起来化妆。是我，我就会直接播了，因为我已经化妆了。我是呆族，笑死我，还没化好，那就好。可以帮他半瓶三造型，那是什么？吃完午餐再睡，太好了，哈哈哈。傻傻，可爱耶你，我是觉得蛮可爱的啦。原来原子族也有出错的时候，他感觉是不会出错的人，你知道吗？他都是那种万全准备好的，每次在公演前就万全准备好什么说的东西。他的包包是真的是。没有人可以比的准备好，像我就是会能带少就带少，可是我其实我最近很常带的东西就是书，因为我应该是说我最近手机我不想一直玩手机，所以我就是而且又最近其实我很爱看书，我也不知道什么，应该说从自从开始拍电影之后养成了那个看书的习惯，就开始很常会一直看书看书看书，每次等待啊时间等待的时候就会看书，而且我觉得改编自漫画的剧啊或是小说我都会来看，因为我觉得书里面找到很多解答。哎，等一下，我最近在看那个，等下我给你们看那个叫什么书，便利什么超商的，韩国的，很好看欸。欸，我就是烫完了，但是我觉得我的刘海这边呢，要拯救一下。对对对，要这样。不行，什么不行？哎，原子组，你会玩五子棋吗？
是便利星星啊。等一下，我想一下怎么烫一下我的刘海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先把它抚平一下。等一下再想要怎么烫，没关系，就先讲吧。我突然现在是爆炸头。我也很爱玩五子棋，最近爱上那种玩这种游戏的人。我以前是不玩的。我先喷胶一下。我已经完成了我的烫头发的，可是我觉得我烫得很难看，没办法跟老师的那个比。我也不强，我刚刚只输欸，我刚刚在平板玩，然后一直输，狂输特输，我觉得他应该赢不了啊！差点烫到，吓死我！刚刚发出了小狗叫欸，下次一起玩五子棋，好啊，跟 Apple 玩。过年跟我一起打麻将了，哦对，你很爱打麻将，对不对？等你，好，你不是要去睡觉了吗，宝贝？哎，可是我其实说真的，我觉得我今年应该我们家会很少人玩那个玩扑克牌。以前超常玩扑克牌，我现在我们家很少人玩扑克牌。你要回山上对不对？我要还没确定啊，不知道到底有没有要回山上，因为我们家最近在想要在就市区还是在那个，对，在市区还是在山上。有人是玩塔罗牌，我不会玩塔罗牌欸。哎呀吧，我其实不喜欢赌钱，我觉得那种小赌可以，就是一点点一点点，不要赌太多的那种，都还可以，都算好玩。最近的头发是怎么样？不是扑克牌，是扑克牌。OK， 好的，没问题。好，是扑克牌，不是库克牌。上课欢迎。Hello， 扑克牌。阿丽发音不标准，但是长相很标致。喂，小扑克牌，怎么有个成员来跟粉丝洗屏的啦？想要一口一口烟，原子族才可爱爆了。天哪，喂，原子族真的很爱我，别人爱我他都会生气。因为你是我的宝贝啊，你快去睡觉。刚刚有人生气，因为你在放闪。原来原住民发音不标准正常了，没关系，我不会生气啊。现在是我们的时间，嗯，很多人爱你，我很开心。看原子族就这样讲，他说，我说你会开玩笑，你不是认真的，原子族都是开玩笑的。欢迎洛丽小小加入，欢迎。对，宝族都会说，很多人爱阿丽，他很开心，但是他也很爱阿丽，这样，因为我也很爱祖祖。太可怕了，不敢爱阿丽了。我很震惊，好不好？对，原子族震惊八百小姐，只是她今天忘，她今天耍天了，她
他今天忘记耶。要开个暖炉，有点冷。小冷小冷，看你们能不能赢我啊。你震惊你妈就轻松。哎呀，加油不服们，我没差。喂，勒古拉，谢谢你的玫瑰。我要检举咯，不可以哦，打屁屁哦，不行哦。早安水锤，算了，我丢浪花洗掉。谢谢笑声笑笑的掌声鼓励。好啊，笑等笑笑宝，笑笑谢谢你的相遇，谢谢掌声鼓励。想看香槟塔，没关系没关系。爆原子族，举报原子，不要举报他，他是宝贝，不可以。笑笑干嘛，他刚刚给我长很多小礼，很多礼物。祖祖自己就想看饮料，饮料是什么？喝饮料，喝饮料，嘿嘿。不要去抱他，你可以抱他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抱抱抱起来。九金就是饮料，就是说无糖，无糖饮料就是酒精。猪猪，你要补眠到几点啊？会不会到晚上？你是可以睡到晚上的人吗？好厉害！欸，其实我没有办法睡到晚上，我会睡到头晕，头很晕，很胀。好，那你快点去睡觉，我不耽误你睡觉。我吃药药呀。哦，你吃药药，你有吃药药哦？因为哦，对对，你最近 OK OK， 你要赶快好，睡太久会很累。对啊，好，我会照顾好自己。我都喝水水，喝热水，还保暖这样。晚安哦，宝贝，希望你梦见我。不要检举啦，他在跟大家聊天呢、啊。你们这样生气气咯，是说你早今天早上又吃早餐吗？我今天还没吃早餐，因为我最近好像早上都不是特别特别想吃，对，生气，哼。好，赶快去睡，宝贝，不要梦见他。好，骂你们哦，揍你们哦，哎，真的揍啊！我刚刚真的揍，揍你们哦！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这样。这个台是很温驯的，我们是那个很温柔又和蔼又可亲的那种，好吗？乖乖，有红包哎，大家抢，大家抢。对啊，我今天没人帮我买，我家人今天不在，所以我今天等一下我自己下播再去买早餐，买中餐吃。对，我今天下播再自己去买，因为我今天就是乖乖的，乖乖的。今天不起麻烦家人，祖祖啊，晚上再爱你好，对，我们晚上再爱祖祖。谢谢祖祖，快去睡。好 ，IG 要搜寻林婷丽哦，也要去搜寻原子族哦。原子族是我的好朋友，我在 TP 里面跟他最好了，跟可爱团还有他们最好。你不要发红包啦，傻瓜。谢谢大家支持，谢谢猪猪支持。你不要发红包啦，你留着。我刚呛到，我喝水呛到。猪猪他是一个很愿意分享的人呢，他每次在公演啊，
或是什么表演，他就会带一大包零食喂胖我们喂。我觉得那不叫乱花钱，有的时候我其实觉得那是互相，就像我们有时候我们会互相请客，互相，这叫互相，这叫做经历一件事的伙伴。快点拿红包哦，快点去拿哦，各位兄弟姐妹们。宝丽都说我怎么可以这样，上次还出了好几集，每次公演跟你跟他阿丽不要太常出，会变成猪，变猪很好，你不觉得猪很可爱吗？突然觉得好像眉毛太淡了，突然开始画眉毛，这样他都抓一把巧克力给我。我们都是猪啊，都一直在吃啊，你知道公演最需要就是吃欸，你们知道吗？一定要吃饱饱才可以好好的跳舞。被巧克力山压爆，那我也要去吃啊，然后别人没有。喂，卷完头发开始化妆了，下播应该就连衣服鞋子都换好了。没有，我等一下再晚一点要出去一下，跟家人出门，其实只是简单的吃个饭而已，但我觉得我今天这样烫，我明天就不洗头了。喂，就用这个头到后天迎接那个过年除夕夜。肉的眉毛真的很淡。好嘞，为什么一个晚上开播的人来个？没有啦，他只是想跟我们聊天呢、啊，因为他刚好开错，他不用道歉，没关系，不用道歉。就以为就用完这个头过完年。好，没事没事，宝贝，你可以，宝贝，你可以说话，没事没事，好烫哦。不可以吵架，我不是说不可以吵架了吗？你们都是宝贝，好吗？哎，红包红包，快点抢哦！这是阳光，你当然可以说话。猪猪先生，我们来聊。哎，我其实很认真的想一件事，就是我们公演结束了，好，对，会不会就其实会一直想念那个公演之后啦？我说之后，现在当然会觉得哇，好放松哦，就是不用再跳 reset， 但是要学新的公演，只是其实这种心态每次都会。最后演变成哦，好想要，好想 reset 公演哦，就是会演变成这个样子。聊聊梦想吗？昨天有跟慧慧跟祖祖聊，那我觉得那个不是梦想，这是一部分我们想要达成的一个目标。就像我们喜欢怎么样类型的工，就是样子跟你想成为什么样的人，我们都会聊啊。其实我们很常聊这种话题。因为我觉得聊天就是会互相提醒嘛，提醒你时刻你想要你原本的初心跟你想做的东西是什么，所以你才会聊天嘛，跟别人分享。而且我也喜欢听大家讲他们的，突然觉得很冷，突然觉得超冷。哎，有红包，快按快按。谢谢，我很想他。你这个水性杨花的女，什么啦？就想跳，跳的时候又觉得不想跳。对啊，你知道人就是这么的。我的梦想是祖祖跟阿丽在一起。哎，不可能，我们的心会在一起，就是所有心都会在一起。但是
真的那种在一起当然都是要真的在一起，当然是上帝给你男跟男，男跟女就是男跟女，对。哎，我的手机快没电了，等一下，我手机快没电了，必须得充一下电。谢谢追踪系统的及时拍片，拍片，对啊，想拍片。虽然真的拍片很辛苦，可是我也很喜欢拍片的那个感觉，因为都是在学东西。但说着我，谢谢季贤的追踪，25还好，红包抽完了，还有25秒啊！好，谢谢谢谢猪猪宝宝，不可以男男女女在一起吗？我是很随和的，我是 OK， 只是我自己个人是会觉得。我啦，我自己会觉得，因为我觉得一个家它的原本的样子是什么样就什么样，因为我觉得我阿公阿嬷给我的影响很大，所以我觉得，谢谢会员，谢谢那个钱钱虾虾，谢谢你，好，最后一个红包哦，彩虹嘛，对呀，可以呀。我在 TV 就是跟原子竹在一起啊！谢谢竹竹的红包，我跟竹竹就是永远的 CP， 在 TP 的永远 CP， 对不对呀？谢谢竹竹，谢谢竹竹，谢谢竹竹，跟大家说，跟竹竹说谢谢，谢谢你们那么爱我，谢谢竹竹这么爱我，谢谢红包。快去睡觉，好的，谢谢祖祖，好，我会加油。浪客线的相遇，大军欢迎，怎么这么好啊？但是我觉得，如果我学会储纸这种东西，我觉得我会很可怕，就不要再储，因为有时候会储上瘾，你知道吗？有时候真的会储上瘾，就是你会一直发送东西给大家。不可以这样子，不可以那么凶。不可以凶哦。可爱不，拜托拜托不要凶吧，我不喜欢凶，真的。好，拜拜。我喜欢温柔。佩萱谢谢你的红玫瑰。好，可爱团，可爱团是真的很可爱，我很喜欢。好，大家会，我喜欢可爱团，就是大家每个人都很好相处。我发现我真的是要打屁股，我也要来满了，待会回来当小。好，我今天到12点。好，走。猪猪没有坏话可以讲，有坏话的人是小三美。小三美真的是又爱又恨的一个人。对，今天只有到12点，因为我今天就是。说了我跟家人去吃个饭，就已经到12点。可是呢，我为什么说我要打屁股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明明就是没有吃早餐，然后我一直吃糖果。安家适应现在的新 uni 组，适应啊，我是都适应的人，好吧？里面有高晨晨啊，还有张雨林啊，还有很多啊，很多我。我其实都 OK 的啦，吃什么？大猪公，他就是可爱的坏，他爱托尼尔的屁股，
刚今天很早关，对不起。对他真的很爱捏屁屁。我昨天跟祖祖还有慧慧去约会，为什么会要去找蜜蕾？大猪公超好吃的。家里平时可爱糖上除了祖祖外都有，没有？美玲也跟祖祖同啊。可是很好吃哎，但我是久久吃一次啊，我已经很久没吃了，应该有将近半年没有吃这个。好吃不会少吃，好吗？但是美玲她都是去练投球，她没有真正的练上篮啊、运球啊、跟那个啊手就是战术等等的，所以对啊，我都被拆散了。如果我们都在同组就好了。好的，没问题，可是很好吃耶，这就是我的早餐。然后再吃一片就好。因为很可爱啊，不然还有什么可以放？黄瓜，还是放皮卡丘？这个兔兔，这兔兔好可爱，好漂亮！哇，这个健身者猪猪，这个好。猪猪应该去睡觉。带他去休息，卖场有很多很多什么，怎样？可是这棒好像吃完，不然我已经开，我没办法关起来，要杀猪。不是，它是一直开着。我来听那个孙盛熙的新歌《眼泪知道你》，眼泪记得你，超好听。嗯，以前比较准，现在不准，因为以前我很常练三分球，现在完全没什么在练三分球，因为现在都在练舞。对，切入第一步哦，你说骗人那个第一步，好像很多人这样讲，但是我只会硬右。运右手，我的右手比较右边比较，我比较会切右边，左边比较难切。不行，没网路，不能放歌。真的吗？能得分都是好球，
哦，因为以前我高中有参加校队三年，我有训练三年，所以我其实懂，有练，真的有练，对，有差啦。如果我高中，因为我国中就喜欢打篮球，可是我国中打的都很不标准，我不是到高中，而且我为什么会进校队，是因为我记得我那时候还不会运球，然后就我运球很烂，但是我知道怎么运，这样，所以我知道不能两只手熟，然后我吃完了，我先把它关起来。然后我的教练一开始让我进来，是因为他叫我投罚球线的那些地方，还有三分线，然后意外的我蛮准，他就叫我进去试试看。看得出来你有苦练过，阿力有换烂，还没，我等下要换。打篮球其实蛮好玩的，打篮球真的好玩，就是整个，而且我很喜欢打篮球的感觉，就是我喜欢对打，我喜欢跟朋友对打。但是我真的很容易会切进去，很容易就被人家识破。这叫识破，就是很容易大家就会把我的球拦起来。对，我五打五跟三打三都喜欢。我有段时间很喜欢去球场报队三打三。然后后面就是，就是我们打比赛都五打五，但其实我个人比较不喜欢五打五，是因为对我的，我的右脚有扭伤过。我不喜欢五打五的原因是我觉得很累，可是那就是要练体能啊，就是要一直那个。可是我三打三，我就觉得其实好像不会那么累。对，跑全场是真的累，而且你又要防守。打半场比较不累吧？对啊，三打三比较不累，但是三打三就是要一直报队，一直报队，赢了就继续，赢了继续这样。可是那个三分，五打五就蛮好，其实还可以，就是可能球在别人手上还可以偷懒一下。怎么没有网路？球场很少遇到女生，遇到女生我很开心，因为我喜欢跟女这样打，因为我不喜欢去跟男生打。有时候你跟男生打，你会真的会受伤，如果他很认真的话。但是我其实只喜欢跟女生打，但是球场上真的太少女生了，所以就演变成其实我最后就不喜欢去打，除非我那个球场。那个我很常去，然后知道大概会有什么人来，然后我就会跟他们打，他们也比较不会让我受伤，因为我是不会随便去跟别的男生打篮球的人。足球场更大应该更累，对啊，足球场真的很累，不然会跑到累挂。好，我等一下念日榜。我也想看 TV， 其实我真的很想要再办一次 TV 运动会，好想要 TV 运动会哦。对啊，有些男生是看到女生会打，如果你吃了他一球，他就会想吃回来的，因为他觉得
凭什么女生可以比男生好？有些啦，有些真的，我在球场很少遇到这样，但有几次有遇到，所以我只要靠这种男生，我尽量就是，我觉得反正我不碰他，他不碰我，不要去用到别人比较好。然后通常我跟别人跟其他的男生朋友玩的话，他们都比较好，就是他们会防守，但是他们没有那么夸张，他们也知道男女之分，所以我觉得是好事。就是我喜欢跟这样的朋友玩篮球，感觉不太可能再一次吧。想办运动会，想吃烧烤，没有，我其实只是想办运动会，感觉空前绝后了，达到你扣十分，所以还是不要，尽可能的不要跟男生，就是我啦，我不喜欢。我不喜欢跟男生打，因为有时候真的蛮恐怖的。你要有自知之明，懂吗？就是虽然你三分很，你可能会打球，或是你可能会怎么样，但还是不要去招惹别人比较好，除非是认识的。真希望可以再一次运动会。对啊，我也很想要打篮球，习惯很重要，他们是坏习惯，可以比投篮就好。对对对，投篮就是不要碰到身体都好这样。他们来，你真的你也可以真来真的啊，让他们，我不能啊，我一定会被撞飞，我来真的一定会被撞飞。男生跟女生的身体还是有差别的，就是你们当然比较壮硕一点。我要再玩最后一次五子棋，我一定要赢，再来一局。我一定要，对，我就觉得很难过。对啊，我曾经投进对方的篮球，没错。谢谢高B的小辣椒。我输了，啊！我不想玩了，我觉得他太猛了。哼。我彻底的输给他了。对啊，很快就输了我。我真的是好弱。好，对，阿丽要练就一番，我才可以去跟他玩。好，我跟我家人先练个几场，我再跟他打。三三字是什么？我不知道三三字是什么。三三字是什么？这样，那出来跟他打。真的超难欸，欸，对，我先来念吧，不然我等一下会忘记。日榜嘛，我是要念日榜，对不对 ？OK， 22名，谢谢佩轩。21名是浪客3681。20名是渔翁的力，谢谢渔翁的力。19名是雷古拉，谢谢你。18名是浪客2023。
第十七名是剑谷，第十六名是笑笑，第十五名是就医，第十四名是阿北，第十三名是朱里恩，第十二名是静静的什么静静聆听，第十一名是断钩断到吐，第十名是欧比王，第八名是嘎逼，第七名是光泰，第六名是一凡，第五名是中影，第四名是志玲哥，第三名是吉米粥，第二名是猪猪宝，第一名是噔噔噔噔噔黑流星，谢谢你们 ，love you。Love you， 爱你们。我等一下换大头贴。对啊，我头贴要换的，那怎么换？我在这边可以换吗？拜拜，一凡，拜拜。拜拜，志玲哥，拜拜，吉米粥，拜拜，黑流星。我等一下下播就来，就来换，好不好？好。拜拜。拜拜。